天文台在上午11时45分表示，热带风暴靠近广东西沿岸一带，本港明日16日风力会逐渐增强，天气逐转坏，海面有大浪及涌浪。文台会考虑在明日早6时前改发3号强风信号。按照现时预测路径，泰的烈风区可能会在明晚至星期一颇为接近珠口一带，市民请留意最新的天气预测。按照现时测路径，该热带风暴会在今日15日与香港保持超500公里距离，本港风力不会显著增强，1号戒备信会在今日余下时间维持。天文台指1号戒备信现正生效。在正午12时，位于南海北部的热带风暴皆在香港之东南约610公里，即在北纬18.1度、东经117.9度附，预料向西北偏西移动，时速约10公里，大致移向广西部至海南岛一带，并逐渐增强。星岛头条 App 经已出最新版本，请立即更新，浏览更精彩内容。